看遮，即摆老师要教重点哦。人若写一个多项式互你，要叫你因式分解，啊，你要安怎因式分解呢？来，先写这条，啊，这条足简单，形的就是安怎？这条的形足简单，写讲简单呢？伊这个平方向头前这个叫系数嘛，对无？这条系数是1嘛。哦，这若1的时阵，啊，这内底拢是1啊。这一定是个 EX 嘛，对无 ？EX， 啊，这嘛是 EX。但是咱讲1爱写无？1是会当省略掉，剩下1没下。你若写 EX， 人会甲你笑哦。1没下，写 X 就好 ，X 就是 EX 嘛，哦。好，所以老师都讲，这种上简单的题型，这种形上简单的吼。来，咱就用这，搁看者，这个叫做啥物？这是叫做直式的乘法，多项式的乘法。老师就要用这来解哦。来，啊，这个乘法内底，当初咱是搁来进一步搁教一种乘法叫做啥物？是毋叫做分离系数法？会记得袂？分离系数法就是咱家写系数就好，文字没下。英文字没下，来，我即摆把这 x 给踢来 ，EX， 啊，这把 EX， 然后把这个 x 擦掉，文字给去掉嘛，文字给去掉，安尼就是变成分离系数啊，对无？啊，这文字给去掉，啊，这嘛1哦，对无？好，啊，这文字给去掉，来，各位看一下哦，看这，到尾啊，咱就打起来变得安尼。会变做，啊，你毋通读做1+5+6，啊，1+5你要加6偌济啊？12啊。第三项，这是你的意思啊？来，这就是啥物？最后这个是叫做常数项，是不是？中这是一次项，啊，这是两次方的两次项。来，所以呢，真正让你写答案的时候，到最后这就是平方嘛，啊，这就是 x， 这就是常数项，懂不懂？好，按那个分离系数啊，指示的，对不对？来，那现在看遮，开始啊！以后这种题目你要注意什么呢？来，注意听。这个若以上简单，你就赶紧只写一1，写一2，这两个1个写着。过来看这后壁这个叫常数项6，好，啊6呢，6通常，老师今个补充一下哈，来6是呢，如果老师想6没有叫你做，问你说6有哪些因素？6有哪些因素？要你哪来讲？6有哪些因素？来，老师有讲过用乘的无？你来听用乘的对无？用整数来乘法来，是不是1乘以6？啊，2乘以3，对，刚才这两种尔。事实上呢，买当负1乘以负6啊。对不？好，啊，这买当写做负2乘以负3啊。来，所以呢，那边问你6的因素有哪些？6的因素哦，你是应该正负1嘛？正负1，一般学生哦，那听到因数，拢敢来记正的，负的拢袂记。你也知哦，因数也有负的哦，啊，听无？啊，这老师讲过呢，好。所以6的因素有哪些？就是正负1嘛，1负1，那个写这个正负1嘛。2负2，好，正负2。再来3，正负3嘛，有正3负3，还有6嘛，正负6啊，是不是？好，为什么想让老师要讲这呢？不然你就讲这个6。来，6呢是不是只有2种猜法？是不是？你是不是猜成2乘以3嘛？不然就1乘以6嘛，2种嘛。啊，到底要用这种，听好哦，你看中间爱看中间哦，中这条题目是5S 呢，5S，而且5S 是正的呢。那你想想看，你如果看掉哦，你如果把它拆成1跟6的话，那好，来616没有问题，61加变成6哦，换加1乘以1，就变成1啊，哎呀，加起来跟5S，加起来变成什么？7S， 对。所以呢，搁看这个，我来搁另外出一条题目，我叫你因式分解 x 平方加7x 加6，来等于多少钱？你答案是不是就要写这个啦？啊，这个1就是什么？是不是1x？啊，这个 x 嘛，来练看，
x 加1乘以 x 加6，是不要呢？好，所以呢这条题目哦，叫你意思分解，你就变成 x 加1乘以 x 加6安尼。你听有无？来，点完这条嘞，再看一次。一个中间是什么？5s 嘛。来，老师给它改成来哦。因为呢，伊是5s 嘛，伊加是5s，所以咱加要安怎？你袂使用16，你16按怎加？按怎减？减是有可能6减1是5啦。等一下会出现这种题目啊，但也是这种题目，我你做一做。来，所以这6大概跳这是跳这之中。用一个正2减正3来试看卖来，看这3、3、2、6，对哦，3乘以这1嘛，得到3，哇，这个嘛对哦，1乘以2得到2，等一下加起来是5了，是不是？来，所以这条答案就变成什么 ？x 加2来乘偌这 x 加3，是不是？来，各位，安尼听有无？有哦，好。那听有吼，你即阵看你老师我分互你即张学习单内底，老师怎样分互你的学习单内底？我叫你依思分解哦，老师叫你依思分解，迄7条我就要甲抄一个方便哦。那等下，咱老师要用抽签哦，叫同学来做看嘛。我7条，你如果这7题啊，照理讲这8题啊，我就是完全用这个来，什么时候你？什么时阵啊？你答爱跳这1乘以6，什么时阵跳这2乘以3？所有的题目拢是这条，拢是迄8条内底。迄8条老师就甲你讲用不同的组合互你了嘛，对无？不同的组合互你来。好，我即摆把这8条题目抄出来啊。来，第一条的这，就是这一题。来，多叫你因式分解哦。第一题 ，x 平方加5x 加6，就是拄仔老师提出来讲的这条题目嘛。第二题，这8题把它抄出来啊。x 平方减5x 加6，来，这边按了盖号，要等于偌济？第三题。x 平方减 x 减6，好，等于第四题 x 平方加 x 减6等于来，各位看这，来头壳举起来，头壳举起来，看后班，看后班，先看后班好无？来，黑板顶老师即摆写8条题目，就是恁的学习单内底迄8条题目。这8条是啥物？这8条完全就是这，你看，常数项后壁拢6，若是正6就是负6，正6负6。到底这条，像这条你是要甲跳这，因为老师讲过嘛。因为这是1嘛，对不对？看一遍咯，这拢1，这头前平方项的系数拢是1，所以讲后壁这两个一定是 x 嘛 ，x 加减偌济乘以 x 加减偌济，就是 1x 就对了 ，1x 啦，那这1不用写嘛，是不是咧？你到那边算加减多少？加减多少？就是这6个问题。来，这6有2种跳法啦，跳这2种，第一种就是1乘6，第二种2乘3嘛。你要到底要跳这1乘6还是2乘3，你要落想，听懂吗？而且你看，看这哦，这负6，常数项会跑出来负6，看好哦。老师现在用这条来讲的，常数项会跑出来负6，表示说来这 x 嘛，好。这后边这嘛 x 嘛对不？来，各位告诉我，常数项会跑出来。